物换躯体归来的陈武彻底成为了一只还魂人，不仅控制住了当今王，还对着所有术士家族的族长们发号施令，今晚就要攻进陈药院，夺取火鸟。行动前的第一步便是将世子手中可以发号施令的金牌取走。在当今王的旨意下，世子不仅被剥夺了继承王位的资格，还被囚禁在了这里。随后，一群人闯进了陈药院里，家主赶来制止，不成想他们却以开启惊天大计为由，今晚就要让他们开启此门。家主自然不会听从，企图拿出棒牌为由，试图逼退他们。可怎料，此刻的族长们完全变了一副面孔，甚至还威胁家主逼他们交出那块棒牌。这时，身后的陈武等不及了，拔剑直接干掉了前面的守卫，随后一把抓住家主，告诉了他自己现在就是陈武的消息。如果再不给他开门，他就会立刻吸走他身上的水气。超颜听后害怕极了，担心母亲被害，听话的将关押着世间妖气的陈药院打开了。最终，陈武还是取走了处于中心位置最强大的妖气火鸟蛋。在取走鸟蛋的那一刻，陈药院出现了坍塌，一群坏人来不及多想，急忙的向着出口跑去。陈武看着如此狼狈的姐姐，更是态度嚣张起来。眼下唯一能拦住他们的只有松林的人了。家主让超颜赶紧去松林寻去帮助，自己则独自留了下来。如果大门没有封住，里边的妖气将会全都跑出来。一直在陈家做客的金道主这时赶了过来，看到了趴在地上的家主，家主拜托他赶紧将他带到陈药院里，他必须现在用神力封印住他们，不然妖气出事，世间终会大乱。出来后的超颜找到了当具，跟他们说明了这里的一切后，其余人负责寻找火鸟。朴静独自一人回到了这里。当他来到这里时，感受到了这里浓厚的妖气，并且在里边还听到了自己爱人金道主的声音。此刻的家主因为伤势过重，根本封印不了大门，他们唯一的希望只能寄托在大门外的朴静。金道主拜托了朴静最后一件事，将大门永远的封印起来，阻挡妖气的出世。最终，朴静流着泪，全身颤抖的运转水气，将大门永远的封印了起来。看到掉在地上的自己送给金道主的戒指，朴静紧紧地握住，再也无法抑制地流出了眼泪。这时，陈武笑着走了过来，他承诺会给朴静拯救他爱人的力量，以此为条件让他加入他们如今的队伍，一起让火鸟现世，再次得到传说中的冰石。虽然十分疼爱金道主，但此刻的朴静心里想的更多的是拯救天下苍生。他要阻止他们的计划，所以他将以一己之力对抗面前所有术士家族的族长们。见一群人都打不过朴静，陈武只好以火鸟蛋威胁他住手。为了不让火鸟蛋里的火鸟出事，朴静只好一边用术力牵制，一边对付起他们。可最终，心狠手辣的陈武还是拔剑刺穿了朴静的身体。一群人走后，现场只剩下了身受重伤、被烈火熊熊包围的朴静了。戴上金道主的戒指后，一代最强者之一还是没了意识。第二天，从外边回来的张玉回到了松林，迎面便看到了3个棺材。世子也是离开大殿，来到了众人身边。碍于对方手里有火鸟，他们不敢轻举妄动。但此刻张玉却告诉了大家一个重要消息：세 분은 돌아가시지 않았어.